我要上春晚，你看行不行？各位来到我们节目的现场，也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收看由阳光保险集团独家冠名播出的中央电视台综艺频道大型互动节目《我要上春晚》。在今天的节目开始之前，还是要向各位隆重介绍一下担任我们今天节目的三位评审，他们是奥运冠军仲满。哎呀，你们刚才握的可是奥运冠军的手啊。仲满也是中国奥运史上第一位男子击剑冠军获得者。那一年我想这个拿金牌的那一瞬间可能终身难忘。我觉得是我非常荣幸的一次，在北京能参加奥运会，能拿到一个运动员梦寐以求的一个最高的一个奖项，所以我感觉特别的幸福。我们其实在那个时候的一系列的报道当中都可以看到你洋溢着幸福表情的那种样子啊。那个时候拿到金牌之后，第一个是把这个消息告诉了谁？第一个我打给了我的爱人。那时候还没结婚吧？那没有，那个时候打给了女朋友。然后后来奥运会结束之后，你们就步入了这个美满的婚姻的殿堂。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通过视频来回顾一下仲满在2008年北京奥运会上的表现。男子佩剑个人赛决赛中，中国选手仲满战胜法国选手尼古拉洛佩，夺得金牌，为中国夺得本届奥运会的第12枚金牌。这也是中国男子击剑历史上的首枚奥运会金牌。半决赛中，仲满击败了2006年世锦赛冠军法国选手朱利安皮耶，闯入决赛。悉尼奥运会冠军罗马尼亚选手米哈伊科法柳获得这个项目的铜牌。真的是要感谢我们的运动员，用他们的汗水为我们的国家赢得的荣誉。因为你们而当国歌奏响，当国旗升起的时候，真的全国人民都为你感到骄傲和自豪。仲满也是很多人都说是我们这个运动员当中非常帅气的一位。运动员很多都很帅的，对，不少运动真的体育界有很多帅哥，你也是属于真的称得上的。如果排这个十大帅哥的话，你一定在其中。第10吧。这你有没有考虑像其他有些运动员退役之后或者转跨界影视歌坛？我有这个想法是去过一把这个演员的瘾，就是玩一下可以。哦，玩票。但是可能我这个水平能力还是达不到那个真正的他们那个演艺圈的那种实力。谁说的？现在我们都喜欢那种没有经过专门训练的演员。你看，你要是演一个运动员，有了教练董卿老师的鼓励，我尝试一下。试试看，我们期待。那有没有想过要唱歌？我好像听过你在一些场合唱歌。我唱过，但是还是不太好，要努力学习一下。好不好得咱们现场的观众说了算，对不对？是不是？这自个儿有时候是谦虚，哎呀，不行，对，唱一段吧。之前跟庞龙大哥一起唱过他的那个跟奥运有关的一个《兄弟干杯》。哦，对，那首歌很好听。来吧，兄弟们都举起手中的酒杯，好兄弟干一杯，我不醉不归。可以了。期待着你以后这个当演员啊或者唱歌，我们一定支持你。谢谢，再次掌声，谢谢仲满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好的，接下来为大家请出的这位啊，那真的是美女啊，在很多的影视作品当中，她的形象塑造的角色都给大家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让我们掌声欢迎王思怡。你好，欢迎你。你好，欢迎来到我们节目当中。
这个司仪好多影视剧啊，但是可能虽然现在已经拍了新水浒传了，我们对当年你在水浒当中演的潘金莲还是记忆犹新呢、啊、谢谢谢谢。那是在哪一年啊？是在1997年播吧。1997年的时候，有转眼14年了。嗯，是的。哦，真的是时光过得太快了。而后因为这个《水浒》的这个成功，可以说后来你也渐渐的把这个演艺重心转到大陆。是的，也拍了很多的电视剧，像《蓝色妖姬》啊，对，包括你最近刚刚完成的是《辛亥革命》电视剧。辛亥革命，是的。你在其中扮演陈翠芬。陈翠芬。嗯，我们来看一看，通过视频也来回顾一下这个司仪在各种啊剧目当中的演绎，一起来看一看。都不要再说，我明白你的心，我要把今天的快乐珍藏在我的心里。我多想把你的长发盘起，多想为你穿上嫁衣，没想到你参加春节联欢晚会时候的一个小品，叫《同桌的他》啊，对，好温馨的音乐。这个我真想说，司仪真是特别漂亮，但是在作品当中遇到的搭档都男搭档都一般，是这个《水浒》里边碰到了武大郎啊，这个小品里边碰到了潘长江、黄海林啊，是，但是他们挺好的，挺好的。对，开玩笑的。啊、嗯，这个那年上春晚的那个记忆还深刻吗？非常深刻。嗯。真的就两个字，辛苦。哦。好辛苦，好辛苦。嗯。因为要反复的排练。反复的排练。反复的修改。啊、反复的修改，然后反复的审查。反复审查。完了之后，因为我们还要去很多地方去。嗯，算是一边亚场，叫亚场，对，就是之前要反复的到各处去演出，可能亚了有一个月，嗯、但是呢，那有时候一天会有两场，但是呢，那个是一，这现在还是笑的，但是我一鞠躬一起来，眼泪就要掉下来，等于说我每一天都得最少哭一次。那你每次都要这样，眼泪都要流下来吗？对啊。那你怎么样呢才能保持就是每次都有这种新鲜的这种感觉啊，每次都会真的动感情啊、每次都要动感情，动了一个月完了之后就感觉你还要保证真的在三十的晚上哈，三十的晚上你还要、那个、还要能够那样有那个激情去把眼泪掉下来，我觉得啊好辛苦真的。嗯，那辛苦过后有没有觉得也蛮值得的？第一次上春晚嘛，嗯、就没有有这么样的一个经历、嗯，我觉得也是很好的，很棒的、嗯对。对，其实也是人生当中的，也能算是一笔财富了啊。是的，就以后可以选择重满。对他也有意啊，刚才说了去拍拍戏啊什么的。我觉得今天特别好，嗯、让我身边坐了帅哥。对，而且。好像不止一个，有两个帅哥。好，一会儿马上请出另外一位，我们先掌声欢迎司仪来到节目当中。那接下来为大家请出的这位呢，刚才司仪已经介绍了，是一位帅哥。我觉得他不仅仅帅，而且他真的是被人们称作是中国舞蹈界跳舞最男人的一位。掌声欢迎黄豆豆。又见面了，嗯，我觉得豆豆永远这个出来的时候，或者跟陌生人见面的时候，还有那么一点男生的那种，现在很流行的词叫小清新。
是不是还有那个像有点这个同就是学生的气息在你的身上始终保持着？对，可能因为是自己一直在因为舞蹈演员的原因，就是每天是坚持训练，所以可能会比较的开朗一点，阳光一点吧。对，其实豆豆从七八岁开始练舞蹈到现在20多年的时间，听说现在还每天要坚持练功，从未间断过。对，一个礼拜练六天。一个礼拜练六天，20多年从未间断啊。所以真的是才能够看到他在舞台上如此洒脱的一种表演。他作为跳中国古典舞的这个舞蹈家了，几乎拿遍了这个国内的所有的古典舞的金奖。谢谢谢谢。那跟春晚结缘是在哪一年？我第一次参加春晚是在1995年。我记得太清楚了，对对对，虽然那个时候我只是坐在电视机前看的一名普通观众，但是现在都是我们看你了。但是但是这个1995年的那段醉鼓啊，那真的是经典，称得上是舞蹈作品当中的经典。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十几年以前。不，但是现在你在舞台上依然还是这么帅，真的几乎没有怎么变，而且更成熟了。很有趣的是1995年这个醉鼓，就是那个舞蹈，那年舞蹈的这个总导演是邢时苗。对对 对，他当时就看出了你身上的一种非凡的潜质。然后听说最近你们俩合作了一部舞剧，是李碧华编剧的《粉墨春秋》。其实这两天也刚刚在合成，我们下个月就会就会跟全国观众见面了。 啊太好了，你在其中扮演盖叫天。不，这是一个讲那个梨园子弟的故事。哦，就是讲梨园里面的武生的故事。那么我们一共是有三个师兄弟。我扮演的是老三。不是某一个具体的人物，不会是某一个具象型的艺术大师，但是我们所有的年轻人都希望通过这部剧对我们梨园界的艺术大师们表示我们的敬意。好，期待着看你的一个舞台的新的角色。这个今天你穿的这个衣服能展示这个舞蹈的动作吗？因为其实我平时是很少穿成这样的，但是说实话，我要上春晚这个节目，我自己是非常喜欢，所以我今天特别穿的，我自己认为很庄重哈，很隆重的来到这个节目。但其实我们并不需要你太过隆重，只需要你随时都能够表演。我相信今天我们将要看到的表演，才是真正的英雄本色。我们今天来的这个后面的节目。好，我们期待，但是也不排除随时请黄豆豆上来也跳一段，好不好？来，掌声欢迎豆豆入座。好了，谢谢三位评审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马上接下来的时间，让我们掌声有请今天的第一组表演嘉宾。孩子们好，欢迎你们。哎呀，拿自己话筒说。你们好，欢迎你们。看着你们活蹦乱跳的出来，我们都看着就高兴哈。先跟大家介绍一下，你们是来自哪里的？我们是来自北京朝阳区劲松第四小学的。朝阳区劲松第四小学的孩子们，这个你们是一个舞蹈团是吗？你们舞蹈团一共有多少成员啊？25个。有多少男孩啊？就我们两个男孩。就你们俩啊？而且还是双胞胎呀。谁是哥哥？我是哥哥。你是哥哥？我是弟弟。你是弟弟。哦，整个舞蹈团里面就你们两个男孩，那你们该受到什么样的礼遇啊？特别受关照。
那你们可得好好表现啊，不能辜负了老师啊同伴们对你们这么好。今天给我们带来的舞蹈是冬去春来。冬去春来，来掌声欢迎孩子们。小学的这个舞蹈队的孩子们当中，有一半多都是外来务工子弟的孩子，是吗？是的，举手我看看。哎呦，我相信你们的爸爸妈妈在看电视的时候一定会为你们感到骄傲的，演得真好。这个我们得先听听豆豆的感受。首先我要说，这段舞蹈非常感动我，因为虽然现在我们离过年还有一段时间，但是你们刚才的表演已经让我有一种过年时候的那份喜庆的感觉了，所以首先要祝贺你们。豆豆，你不说话还好，你一说话全哭了。哎，别急，你我们后眼泪一下就出来，你刚说我很感动，眼泪一下就出来了，是吧？怎么，为什么呀？因为我们这次节目呢，一开始是有六年级的同学带我们开始演的，然后呢，这是第一波，这一波新成的，我觉得特别感动。没事，就是这是换了一波新的这个演员来演的，那你也属于是新的吗？对，就你们都是新上来的一波，是吧？然后我们都是重新扣动作，老师给我们。好，不哭了，你一个哭了，这孩子就是孩子，然后这哭成一片了，就。因为我是第一次登上这么大的舞台。
哎，原来是替补啊，这次终于能够从替补的位置站到了这个台上了，所以心里感觉特别感动。第一次上台就感觉第一次上台就能演好。好好好，演得很好，再掌声鼓励一下。这个其实他们已经经受住一次考验了，就是在前不久刚刚结束的中央电视台舞蹈大赛上面，是你们吧？啊，是，那才是真正的就是换了所有的演员之后第一次上台，而那次也拿了一个作品奖，是吧？那次听说你在台上就差点哭出来了，觉得自己演的还行吗？嗯，非常好。哈哈哈哈。来，豆豆，这段舞蹈它的动作取材是东北秧歌，就是我们在北方特别是东北地区流传的比较广的一个秧歌。大家呢也可以看到他们手上拿的这个手巾花，手巾花手绢，就是手绢，对，要练起来其实不是很容易，特别是对于这些这么大的孩子来讲，他们要双手同时开工。而且我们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个动作是20个女孩子同时那有一个手巾花抛空，大家原地滚一圈以后接住，对对对，地上应该是连续了4次是吗？几次？6次，20个人没有一次失误，这是很了不起的。谢谢豆豆。思怡，是不是在练习的时候觉得很辛苦？所以今天为了登上今天这个舞台，所以你们不停不停不停的很辛苦的练。老师凶不凶？凶。啊，老师凶。老师可在哈、啊，老师在哪儿呢？老师啊，在，来来来，老师，你别再躲着了，你再躲着不知道说出什么来了一会儿。这个老师现在上来了，你还敢说吗？老师凶不凶？凶。啊，诚实的孩子。是的，孩子们非常的可爱，把他那种欢庆的那种感觉全表现出来了。这些孩子太能吃苦了，就像刚才豆豆老师说的那个滚地接抛的动作，这么小的孩子，他才9岁，我们去美国巡演的时候8岁多，发高烧不让上场都不行，流着鼻血拆掉继续演。他咳嗽的时候，他转过身去转过来的时候，又是那么神采的对着观众，哎呀，那种像小英雄一样，真的是太感动了。在学滚地的时候浑身都是青，这些孩子回家他睡觉的时候就是趴着睡，对吗？没错。趴了几天呢？趴了有3-4天。趴着睡了3-4天。那你以后长大了是不是想当舞蹈家呀？啊，不是，那你想做什么呢？外交部部长。好大的，好，哎呀，真是好远大的志向啊。请问你觉得你大概在几岁的时候就能够当上外交部部长？20多岁。哎，有点早，有点早。我怎么，你叫什么名字啊？王丽艳。王丽艳，我会记住你的名字的，王部长。希望你真的成为部长的那一天。好，仲满，太精彩了。因为我觉得我能感受到你们的辛苦，因为我们是运动员出身的嘛，那你们是练舞蹈的，也是要从，应该说每天，像刚才黄老师说的，他一个星期要练6天，我估计你们应该也差不多一个星期得练5到6天吧。基本上是这样，他们放学以后要到舞蹈团来排练，最少3-4个小时。快赶上我们了。快赶专业的了。对，因为我们从小练体育的话，我们每天的训练时间也差不多在5到6个小时，那你们有3到4个小时的训练，我觉得非常的辛苦，我特别能感受到你们的这份辛苦。我觉得你们这个辛苦是值得的，因为你们今天非常成功。谢谢。好，谢谢孩子们，也希望你们以后不论做什么能够始终保持现在身上这种拼搏的精神，无论以后遇到什么困难都要想2个字，拼了，你们就一定能够实现你们的梦想。我们再次掌声谢谢孩子们，谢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通过 CNTV 我要上春晚的官网，这个我们的观众发来的留言啊，我们看到评审也有自己的感受，仲满说孩子们的表演精彩，精彩，太精彩了，被感动。
还有黄豆豆说孩子们的舞蹈真棒，关键是童心可爱。王思怡说孩子们的拼搏精神值得大家学习，加油。好，那么我们也希望我们的观众在收看节目的同时不要忘了，也可以通过 CNTV 我要上春晚官网把您的感受随时与我们分享。送走了这些可爱的孩子之后，来让我们掌声有请下一组表演嘉宾。介绍一下来自河南濮阳杂技艺术学校的学生万彤彤。你好彤彤。大家好，我叫万彤彤，来自濮阳杂技艺术学校。来，掌声送给孩子。这两位是彤彤的老师，也是一会儿的助演是吗？今天彤彤给我们带来个什么样的节目？高音。高椅，哦，就是那个把椅子一个一个落起来，那个落得老高老高的那个，那个我看过，那是一个杂技传统项目，但是这么小的姑娘演，我以前还真没见过。这个是你们的一个培养的一个方向吗？对，这个现在她今年十岁，这么小的孩子演高椅，在咱们国内第一个女孩儿，啊。一般都是男的。我怎么看着你身上还伤痕累累似的呀，孩子呀，这是怎么回事啊？这个这是练其他节目的时候磨的。磨伤的是吧？这什么节目的时候磨伤的呀？疼不疼了？现在不疼了。不疼了哈，这杂技真是难免受伤，难免的。这我听说二十多天前，这个左手的这个手腕子，就是20多天前在参加一个比赛的时候摔下来了。左手的手腕当时医生是拍了片之后是骨裂，20天前，照理说伤筋动骨是100天了，但是孩子可能实在不想放弃上我们这个节目这个机会哈，就坚持下来了，坚持来了是吧？是，所以我问他疼不疼，他总说不疼，不疼，我都听得我的心里都真的都有点酸酸的。其实你说疼也没关系，你说疼我们也让你演。要是那个时候老师坚持不让你来，你会怎么样啊？我会哭。但是那今天既然咱们来了，就好好演好不好？好，来，我们掌声送给万彤彤。Thank you.
天，我变得泪，我先。
阿姨抱抱你好吗，孩子？哎呦，真不容易啊！这个拥抱是带全场，包括我们评审给你的。我相信所有的人，如果可能都想在这一刻拥抱你，因为你太不容易了。我看到这个瘦弱的这样一个身体啊，把那个那么大的椅子，那么沉重的椅子，一个一个慢慢的，很艰难的把它落起来，然后在制高点上做着各种高难度的动作。我每一个人的心真的都被你深深的感动了。我看当中有一个地方很晃，平时有吗？有。平时也会有。那你在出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会害怕吗？那个刚开始的害怕，现在不害怕了。真的一点都不怕了？嗯。会不会觉得有点，哎呦，这动作我不敢再做下去了，怕掉下来？或者不是？不会了。我把掌声送给他，特别是他有一个左手有一个这个有一个技巧动作，用左手支撑，然后整个人这样这个跃起的时候，第一次没有做成，第二次我看你又很努力的又来了一遍，做成了。是因为受伤的缘故吗？不是。他倒是很诚实。我还在想，哟，是不是因为手腕子20天前受伤了，所以没做好？不是的。不是的，就是因为有一点点小失误，是吗？嗯，没关系，已经很完美了。来，我们听一下各位评审的感受，好不好？我被感动了，真的是。我觉得我们在场的所有人都在为他捏一把汗，尤其是他左手那个应该说骨裂，因为我们击剑的话，我们运动员也会经常会受一些伤病，像骨裂这种情况下真的是很疼，因为也不会发现，可能一下子不会找到这个痛点，但是你真正在撞击的时候，在用力的时候，他会很疼很疼的。我相信你刚才那个动作失误，直接原因还是你的伤病。我觉得你今天太棒了，春晚你一定能上去。就孩子，你真是吓死我了！因为我们三人在这里看那个椅子晃呀，真的很恐怖，真的很怕你掉下来。虽然我们知道你有一个那个威亚拴着，但是真的很恐怖。知道你练得很辛苦，而且手还伤了，就撑那么几下，我们真的觉得。真的，我跟你说，看得我都想哭，我都替你疼，你知道吗？鼓励鼓励孩子吧。你知道吗？我觉得，其实作为一个观众，我在整个看你表演的过程里面，我的心情非常复杂，但是我觉得我们所有在场的人都被你今天的表演震撼了。被感动了，所以我觉得刚才这位你一下来，我们这位大叔刚才就听我们讲出那句话了。大叔，你刚才说什么来着？你来讲，来来来，你对着话筒讲。你说什么了？我们就管东西了。啊？我们那个太激动了。嗯。啊，被他的节目已经震动了。嗯。他应该上春晚。好。豆豆的意思是，这句话说出了所有评审的心里话，真的是这样，真的。今天能够听到这么多评审，还有现场所有观众给你的这种认可、掌声和鼓励，高兴吗？高兴。这个，所以坚持一下还是对的，是吧？坚持伤痛，今天来还是值得的哈。嗯。但是大家还是很心疼你。嗯。有什么想跟大家说的吗？不会说了。不会说了，没关系，有很多时候不用说，说话的事儿交给我，是吧？我来说。刚才那个彤彤的这个节目的名字叫《追梦》，我就在看那个站在高处的他，其实真的，这世界上没有一条追梦的道路是平坦的。每一条追梦的路上都会充满泪水和伤痛，对于他更不例外，因为杂技就是练常人之所不能，
才叫杂技，所以他比我们更多的人更早的可能尝到了要获得成功所需要付出的代价，泪水和伤痛。但是就从他今天的表现，我们看到有如此坚强和执着的性格，我们相信他一定能够追到那个属于他的梦。祝福他，祝福女孩子。谢谢。不客气，好好演，我们在春晚的现场等你，期待看到你的身影，好吗？好了，让我们掌声有请下一组表演嘉宾。赵正明来自台湾的青年魔术师，掌声欢迎。好像很多现在有台湾年轻的魔术师特别多，到我们节目当中来的也很多，是不是真的有在台湾有很多年轻人喜欢练魔术？因为在台湾通常来讲的话，我们在大学的时候啊，有很多那种魔术社团，那大家觉得魔术很新鲜的就会加入了魔术社。哦，你在大学学的什么专业啊？学的是不动产。不动产？对。不动产是个什么专业？就是教你怎么卖房子跟买房子之类的。哦，这样。现在房子卖不动了，所以变魔术了。对，房子不景气，改变楼市不景气。看得出来你很喜欢绿色。对，就因为很多魔术在变魔术时用了各种不同的颜色啊，就是我比较喜欢绿色的那种带的那种感觉。嗯，所以你用了一根非常鲜艳的绿的领带。绿色领带。你待会儿的节目当中也会运用到绿色吗？对对。好，我们掌声欢迎赵正明。
那大妈看的都从椅子上站起来了，看你扑克牌到底从哪儿出来的，是不是？这个你是我见到过的最安静的一位魔术师，你的双腿就几乎没有离开过你最初站立的地方，始终以报幕员的姿态站在那儿，是不是？就观看了你手上的这个变幻无穷，真的，你就人好像就像钉在了那个台上一样，这就是你追求的这种风格吗？对，因为我变的是主要是扑克牌嘛，扑克牌上在舞台上的观众会看着很小，可如果你人的动作又动得很大的话，就是看起来，对，我想要让观众分散注意力了，就注意到台就可以 focus 在那个扑克牌跟手上的东西上。对对对，哎，我们来听一下各位评审的感受。我觉得他的手法真的很快，我想下面下来的时候能不能留个电话，我拜你为师。我特别的欣赏你，真的。你愿意传授你的这个魔术技能？可以加奥运冠军是我的荣幸。请问你的老师是？我的老师叫做文佩兰。哦，文佩兰是也是一个男魔术师。也是一个男魔术师，他早期的时候呢，有跟现在很有名的一个魔术师刘谦学过一些魔术。哦，这么说你是刘谦的学生的学生？可以这么说。哦。我以前也看过那个，因为我很喜欢魔术嘛，然后我在一些视频上也专门看过很多魔术，感觉是一个凳长凳上面直接给你拉开了，一个整个人拉完以后，那个下半身还在那边动，我就觉得这个魔术怎么做到的，我就觉得想请教一下，应该可以吧？哦，你说的那怎么可以呢？魔术的底怎么可能告诉你呢？因为他是玩扑克的嘛，所以我那也不行。就像我这样的，我都知道，但我从来不说。这个肯定是要跟那个变脸一样的，要先这个先一个签一个契约书，就是不可以把这个我们底细告诉人家的。就是魔术界有一个，就是收回我的问题，是不是？魔术界有这样的行规吧？也不算有，不过我们就比较有职业道德，对，不会随便的把人家秘密讲出来。我发现有很多这个专门解这个魔术这个职业的。有，现在网络上有很多人特别喜欢魔术，所以他在看到像刘谦的魔术变到一半的时候，网上就开始揭秘，对对对，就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但出于好奇，但他们作为自己在魔术界里边的人来讲，一般不会干这样的事情。这回我的问题，不好意思。没关系。其实这个就是我还是跟仲满一样，是觉得手法很快，因为我也是台湾人，我知道以前在大学里面。很多男孩子练魔术都是为了要骗女孩，要约女孩。你也是吗？要讨女孩欢心，一开始的时候是啊。不过就是越学越觉得魔术真博大精深，没有时间再把女孩，每天都在练习这样表演啊什么。应该说排技这一类的节目以前也看过，但是呢老实说我觉得你的表演是让我感觉把你的技术性和艺术性结合的比较好的一个节目，整个节目除了变牌之外，其实你从整个的舞台空间的一个运用，灯光的设计，然后你对音乐的选择，我觉得都是下了功夫，包括他自己的体态还有他手上的每个动作，其实特别我特别喜欢第一段，因为你每次变牌的体态翻牌的时间和牌变的那个东西都是在音乐里面，所以在我的感觉里可能就是看一段设计过了的有艺术性的有技术性的这么一种魔术的舞蹈的这样一种感觉，我觉得也许你从这个方向去设计会形成你自己风格的一种魔术的表演。好，谢谢豆豆，谢谢赵正明，谢谢。